维修师傅打死不会告诉你的维修技巧。1、洗衣机脱水撞筒声音大，先晃动内筒看看是否松动，松动就是固定螺丝松了。拧开拨轮盘固定螺丝，取出拨轮盘，把松动的固定螺丝拧紧，这样脱水撞筒声音大的问题就解决了。2、洗衣机出水慢怎么办？关闭水龙头，拧开进水管，拔出过滤筛，可以看到过滤网被脏东西给堵住了，用清水冲洗干净，原样装回，这样水流就恢复正常了。3、拔掉电源，拧开4个角固定螺丝，打开机盖，注意两边的水管电线，拿走平衡挡板，取出拨轮盘，拧开内筒固定螺丝，提出内筒，把所能看到的污垢全都清洗干净，最后原位装回就清洗好了。4、洗衣机排水管短的流的到处都是，空瓶中间挖个洞，把排水管和下水道口连接起来，这样就不会流的到处都是了。5、洗衣机一边进水一边出水，先放倒洗衣机，拿掉盖板，拧开这个排水组件，把堵塞物掏出来看看是什么。6、洗衣机不洗涤还出现1、2警报声，打开上盖，其实是门开关接触不良，用砂纸打磨一下门开关，这样洗衣机就能正常洗涤了。没学会建议收藏。